干，超屌，哇，没有了。干，好大声哦！轰隆巨响，超大声的，根本就是轰隆巨响。要爆炸了，要爆炸了！干，太恐怖了，真的，好像快爆炸一样。我从4楼就看到了，吓一跳。我们以为是在3楼，结果好像4楼，在2楼。看爆手很热，各位看爆一次，你看打开看。那个上面的盖子快坏掉了。对啊，我靠！他现在在抽水啊？不知道要爆炸了！抽水啊！现在起火了，在抽水，他们要抽水。干，居然还动了！才刚刚射也爆一次，我没把它拍下来。冲水爆！哦，干，快爆炸了！哇哦！我们太无聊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在抽水。我从4楼听到了，我以为在3楼，然后3楼去看电视，看，往2楼看，好大声哦。哦，静一下。好像没有了。好，停，撤了。